大家好，家里的空调以后不要再开26度了。其实之前呢，我们都开错了。很多人都认为26度最省电、最舒适。其实呢，这个是错误的。26度并不是空调吹出来的风是26度，而是我们设定的温度，室内温度是26度。所以不管我们开20度、开23度，它吹出来的风都是一样的。它只不过是我们设定的温度越低，它的出风量越大。当我们设定的温度越高的时候，它出风量就小，因为它一直设定的温度是恒温的，只要它温度一上升，它就出冷风；只要温度一下降呢，它就慢慢的停了，所以它是智能的。那么以后呢，我们不要再开26度了，开26度呢，它是错误的。那么今天呢，我就跟大家来分享几点我们使用空调的方法。第一，我们白天开空调的时候一定要开自动模式，但是呢，还有的朋友开26度。觉得26度最舒适、最省电，其实这样真的不对。为什么呢？因为白天室外的温度一般都是37、8度，如果你开26度的话，室内外的温度相差10几度，所以这个时候呢，屋里边就感觉特别冷了。我们进屋以后就不舒服了，所以当我们从屋里边往外出的时候，走到外面更受不了，因为外边太热了。所以我们开自动模式呢，它室内外的温差没有这么大。所以我们出去以后不会感觉太热，我们进屋以后也不会感觉太冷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才舒服，我们的身体才是健康的。第二呢，空调不要时开时关。我们知道，如果刚打开空调的时候，室外机它是飞速的旋转，它竭力的让室内的温度降下来，所以这个时候呢，它是最费电的。但是却有很多的朋友，当屋里边的温度降下来以后，它就关掉了。当温度升上来以后呢，它又打开了。在这个时候，空调频繁的开启，这个压缩机它是最吃力的，它也最费电，它也会减少室外机的寿命。那么第三，当我们刚进屋的时候，屋里边的温度是很高的，所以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要把空调的温度调到最低，调到16度，最低温度有的是18度，我们调到最低的温度就可以。把这个出风口呢，它一定要往上吹，因为在这个时候屋内的温度顶上是最高的温度，当屋顶的温度降下来以后，整个室内的温度就降下来了。当它降下来以后，我们再打开自动模式。那么第四呢，我们买空调的时候一定要看上面的滤标，看了吗？上面有1、2、3级，还有5级。但是这个空调呢是1级、2级、3级，那么它的1级、2级是最省电的，如果3级就费电了。所以我们买空调的时候，我们买1级、2级的空调，它最省电。那么第5就是重点了，我们晚上睡觉的时候一定要把空调开到27度，然后再打开除湿模式，然后呢再打开睡眠模式。这个时候我们晚上睡觉就比较舒适，比较健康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希望这个视频呢能够帮到你，感谢观看，欢迎大家的评论和关注，再见。